我觉得我在家里对国王来讲可能有点听到的感觉。会不会每次都很重要？就是我给你一个比较特别的加油，你听听看，专心听。哎，可以可以放。嗨，国宏，我是李佳琪。我听说你在等我去参加金马典礼，很可惜家里有事，所以今天就没办法出席了。没办法跟你真正的碰到面，但想跟你说声，主持要加油哦。这个天哪，这个比我加油还好感人哦。五八就在明天，从没有主持经验的林柏宏第一次就直接攻顶，挑战影坛最大奖。刚刚听完那一段就觉得，心满意足了。对，觉得那个再也不紧张了。真的吗？还是很紧张。我就跟很多朋友先讲好，就不管你们有没有觉得好笑，只要发现我有一点微停顿，就麻烦你们大叫、大笑，加上大叫。对。像是有跟谁讲李牧？有啊，很多哎，李牧啊，婷妮啊，魏婷导演啊，靳文杰啊，王静啊，吴真玲啊，那真的蛮多的，超多。有碰到主席吗？有鼓励你或者？有，因为跟李安导演有碰到，然后他也有跟我说加油加油，不要紧张。他刚刚有来，对，就是特别来看我们的彩排，对，所以很感谢李安导演的鼓励。那你有跟他毛遂自荐吗？你说什么？推荐要演他的电影吗？对。我没有想到这个，对，明天跟他讲一下好了。对。那当主持人有想要争红毯前三帅吗？哦，没有没有要争，真的完全就是，明天就是属于所有入围者的。私心有没有想要给谁？私心就是私心，当然是那个希望《青春试炼》可以多拿一些奖。这样子够私心了。嗯，对。你们为明天的典礼特别准备什么安心小物防身啊？安心小物吗？我觉得不断口干舌燥，口干舌燥，所以多喝水，多喝水。还是要先上国语正音班？先上国语正音班。没关系啊，他们那个工作人员提醒我说。我吃螺丝啊，或是大舌头什么的，都很可爱。娱乐动新闻，人帅无敌报道。